高度7500公尺的中共军机，注意，你已进入我防空识别区，影响我飞航安全，立即回转脱离。我国空军战管人员不断用无线电警告1次不够，甚至一连警告4次。你已进入我防空识别区，影响我飞航安全，立即回转脱离。说得好啊！要求立刻离开，态度坚定。原来是中共一架轰6战机，在28号下午4点多出海演训，甚至还进入我国西南海域防空识别区。当时不止我国战机立刻升空，美军也派出一架 EP3电侦机全程监控。而这已经是中共这个月来第3度挑衅台湾。2月9号、2月10号连续2天共机远海长航训练，甚至还跨过海峡中线，我方 F-16战机也紧跟在旁，随时监控。40多国沦陷在对抗武汉肺炎的病毒的当下，使用军事力量骚扰的话，不仅不会让人家同情，而且制造区域的紧张，成为标准的麻烦制造者。希望北京可以三思。武汉肺炎不断延烧，中国自己都自顾不暇了，还处心积虑出动军机，不断挑衅台湾。国防部强调全程都在掌握范围，但共机不断扰台，确实令人难以苟同。3立全网大彭卓凯台北报道。